国际体坛传来好消息喽！台湾高球女将曾雅妮在澳洲公开赛最后一天的赛程维持稳定的手感，一路领先痛宰对手，中场以7杆的差距轻松夺冠。在迎灶神的大年初四，曾雅妮在澳洲公开赛就传来了好消息。最后一轮，曾雅妮在零失误的表现下，缴出低标2杆的71杆成绩，以总杆数低标16杆的276杆，7杆之差轻松称后。Yanni Sen goes back to back and wins the championship in Australia for a second successive year.曾雅妮不但在澳洲公开赛成功卫冕，而且连同一月中的台风公开赛在内，曾雅妮新年连打2项比赛都夺下冠军，对于即将登场的 LPGA 新球季来说，有了好彩头。She's played so well from start to finish, started well, put in a couple of excellent second and third rounds, and there really was no stopping her. Jia Xin never really had a chance.其实澳洲的墨尔本在飓风远离后，虽然天气放晴，但现场的风势强劲，众家女将表现其实都不尽理想。70几位选手，只有7位能够在最后一轮缴出低标的分数卡。曾雅妮前9洞只有在第3洞拿下 birdie， 后9洞则是在第14洞抓下 birdie。不过好佳在没有吞下任何 bogey， 再加上原本紧咬不放的球后伸之爱自己放枪。第13洞好不容易 birdie 开壶，没有想到连着14、15两洞 bogey 做收，最后一轮甚至是高标2杆的75杆，只能拱手把冠军让给曾雅妮。连着2年，曾雅妮在年初就有了好彩头，今年除了全力挑战球后宝座外，4大赛就只差一个美国公开赛就可以完成大满贯的拼图。明星新闻陈淑薇、郭水成综合报道。台湾的高球女将曾雅妮再度传回了好消息哦，在6号下午呢，刚刚结束了澳洲女子高球的公开赛，曾雅妮是以低于标准杆16杆、总杆数276的好成绩，成功卫冕了冠军的宝座，同时也抱回了220万台币的奖金。Night Lady Yanni Singh took a little while to get. 台湾高球女将曾雅妮再度扬威国际，在澳洲女子高球公开赛中击败世界排名第一的南韩选手申智爱，成功卫冕冠军宝座。I know I can play well, but I still didn't think, oh, I want to win this week. I just want to do my best.曾雅妮这回比赛表现相当稳健，虽然第一回合排名落后，但是她随后急起直追，从第二回合开始就居于领先地位。4个回合下来，分别挥出70、67、68和71杆，总成绩是低于标准杆16杆的276杆，总计抓下18个 birdie。虽然今年的澳洲女子高球公开赛受到暴风雨影响，比赛时经常天候不佳，但曾雅妮依旧表现亮眼。继去年获得年度最佳球员封号之后，曾雅妮这次卫冕澳洲公开赛冠军，不但获得220万奖金，也渴望成为今年继续叱咤球坛的好兆头。I feel really good with my swing and feel very confident, and I think I just need to bring that confidence to for all years. 三立新闻综。人气话题来看到，我国高尔夫球女将曾雅妮再度为国争光了。昨天她在墨尔本举行的澳洲女子公开赛，以低于标准16杆的276杆击败了南韩籍的世界球后申智爱，夺下冠军，世界排名呢可能因此从第5名一跃挤进了前3名。消息传回台湾，家人都开心得不得了，觉得很骄傲。曾雅妮再次漂亮挥杆，为自己也为台湾挥下澳洲女子公开赛的冠军杯，击败劲敌申智爱，成功封后。李妮第一时间就打了岳阳电话回家报喜。他是打回来的时候就很高兴啊，说他太狠太狠，然后见猪蛇啊，他日本的时候就输他的。曾雅妮从第2回合开始就保持至少3杆领先，最终以低于标准16杆的276杆夺冠，抱走大约新台币220万奖金，累计3年，这位22岁的高球女将已经赚进1.3亿元。不过家人希望他不要有太大压力，开心打球最重要。这块是庙啊，好几个庙拜拜啊。出发前他有跟你说他一定要拿到冠军回来吗？没有啦，他这样压力太大了。新春就拿下第1冠，曾雅妮的世界排名渴望从目前的第5挤进前3名，接下来他要继续到泰国和新加坡比赛，希望都能过关斩将，登上世界球后的宝座。记者台北综合。